预防艾滋病患最好甩翻 condom 稳阵。预防艾滋病患最好甩翻 condom 稳阵。今日系世界艾滋病日，艾滋病呢三个字曾经令人闻风丧胆，甚至乎系一个不能说的秘密，不能说嘅名字。等我同大家重温一下以前嘅广告。预防艾滋病，人人有责任。使用安全套，唔会影响情趣。仲可以有效预防艾滋病同其他的性病。接纳关怀，预防性病艾滋病，做个负责任的男人。由今日开始，标签无意义，你都一定得。使用安全套，正确第一步。艾滋病就唔使多讲啦，大家都知啦。世界艾滋病日嘅标志系红丝带，表示对 HIV 阳性者及其共同生活者嘅关怀同接纳啊，亦都象征团结一致对抗艾滋病，明唔明啊？今日系世界艾滋病，希望大家关怀艾滋。关我美国老师。